2023年宜兰的国际童玩艺术节7月7日开始，今年是以童玩玩舞场做主题哦，设计一寡游戏设施。也毋过因为疫情解封，有真侪民众拢出国去佚佗。宜兰的饭店业者就表示讲，今年歇热宜兰地区订房的状况大概只有5成，无介理想。达达桥的顾客宣布，今年宜兰国际童玩艺术节要伫7月7日上场，到8月13结束。这个耍的项目以童玩玩舞场做主题，官府除了伫耍水区打造水舞场乐园，还佫有观光的天际窟型地心探险，甚至还中秋这刺激项目，要游客耍者够开。在今年呢，节目特别的精彩，我们从7月1号到8月13号，总共有44天。童玩节是宜兰热天主要的活动，举办是毋是有成功看满着宜兰旅宿业的生计？不如个今年疫情打结束，国境解封，民众伫热天大部分拢是出国去，国内旅游受到冲击。宜兰的旅宿业者就表示讲，目前订房率无到5成，希望公部门会当制定这个问题。我希望县府就是说活动持续办，这样业者一定要有所产品创新，这样让消费者掏腰包出来，在我们宜兰地方消费。所以县政府在今年的一个童玩节所安排的包括国外的团队包括我们的一些演出的团队等等都特别更胜于以往。县府讲，今年童玩节的设施甲表演团队拢比进前较赞。规个秀热除了有童玩节，还佫有妈祖文化节和花卉节。希望透过这个活动，会当使人来宜兰佚佗。今年的童玩节因为拄着真侪人拢出国去佚佗，是毋是会当成功来带动宜兰的观光？各界拢在关心。记者综合报道。